德，买拉德一下，值了。我的 ice cream， 走吗？我的 ice cream， 哎呀，这一家皇宫，我没来过。河边的这个落地玻璃，好多人呢、啊。他不是才刚开吗？开好久了，我的个天！有多久？至少半年了。哇、哦，蛮好看的。在这点吗？在这点，对，有个这个。他生。这个是他们的特色，叫什么？他生 juice。Yes。Yes。要大的小小的。Small。Small size。糖糖，你没见楼下人的很少，都是去楼上，因为是有个很大的落地窗。对，好，网红咖啡店一般都不在楼下坐的，等会儿上去会很多人。喝了一杯果汁，现榨果汁，晚上怕睡不着。哦，真的好多人！妈耶，真的很多人，还是你动作快。不然我跟你说，这屁股就坐这儿了。对啊。今天要在这儿办一下公，然后想一下，就是我这个位置，感觉还不错，就是这种感觉。月亮又怎么这么圆的呢？今晚小猫冰，你在干什么啊？你干什么？哎呀，这个姿势这么的销魂啊！哈啊，还给我一个 wink， 哈哈，小麦兜，你今天是不是不开心？啊哈，啊哈。你看你那个姿势，动都不动一下。咦呼，什么声音？什么声音？咦呼，哎呦，哎呀，哎呀！今天来一家没来过的 Sky Bar。好像这栋楼我也没来过。我应该最近都不怎么那个穿 T 恤咯。在这里 ，the deck， 是那个室外的。没人呢，妈呀！那躺椅很有柬埔寨的特色，柬埔寨就这种躺的，就各种躺平，这里还可以做水疗，看这里。是这个样子的。Hello， 现在没啥人呢。看见没？这就是这个区域的，然后那楼还在盖当中。勤勤恳恳的打工人，天天住酒店，就是柬埔寨的沙拉，然后他那个木瓜是不酸的，然后有鸡肉。来之前把头发给染黑了，然后这里自己调染了几根挂耳，
本来是想弄白色的，然后它漂的不够，然后它没有很白。是这样的，挂耳。竟然想拔我的电！妈呀，你真的是麦刀！等下就电死你，信不信？哎呀，这个好奇害死猫啊，真的是！来刀，走开！早安，拥有一天好心情。哎呀，那个字 ，Have a nice day。现在变成一种旅游的项目，但是怎么说呢，这也挺好的，只是有一些老人家他们没办法进入这个组织，因为那些老人家登山的那些老人家已经很老了，已经不能再工作了，只能接一些散活，而这些的话它是一家公司弄的，你看这都不算是老人家了，四五十岁，我平常见到的那些是六七十、八十岁的都有，就很干瘦的。哎呀，偶遇一只调皮的小猫猫，它竟然在那个叫啥骨灰塔。我跟他这玩，好可爱，真的是太可爱了。今天路过河边，然后进这个庙来看一看。其实也是想踩一下点，然后看一下短视频怎么拍这个素材。就是这个。横条纹的就是柬埔寨的佛旗，就是每个寺庙每一个派别的一个旗帜。有一次我不记得在哪了，我看到好多旗子，几十个那种就是 logo 啊跟这种旗的，然后就问了本地人，他们就说是每一个寺庙啊，然后每一个僧王啊，他们自己创立的派别吧，然后就是。都不一样，下次看到的时候可以拍给大家，或是采访一下本地人、本地的小伙伴，跟他们说一下。这今天是周末，然后已经关门了，所以就不能进去拍给大家。这就是这个寺庙的僧王，然后这个。僧王的铜像的话，金身不能说是铜像，金身的话就是远看他是不笑的，他是很庄严的，然后就是越走到他下面，他就是那种慈眉善目的，然后就是那种微笑啊，你看眼睛都是笑的。等会我走到那个门那一边去，就这样，离他越远越庄严，就是你看是不是很神奇，你看离得越远它越严肃，它就不是笑的，好神奇啊。都来这边吗？都来这里拜。这里是皇家寺庙吗？也不算，也不算，只不过那这个庙叫什么名字？乌龙庙。乌龙庙啊，乌龙庙、那个兰卡也可以，只不过兰卡没有这里，兰卡的那个什么方丈都向这里请示，都要向他请示。对，所以这个僧王全国的庙，所有比如说我要开新开什么庙都好，都必须这里有批文，他盖章才可以开，一定要这僧王同意，必须要批准，必须的，要不然的话就没办法。行，
小狗狗。小狗送完住楼上，他都不下来。哇，让我又找到了2015年刚来的那种感觉，就是对这里很陌生，然后就是都充满了探索欲、未知欲。然后这又待了这段时间，就感觉跟国内没太大区别，是因为我没有真正的去了解这边的文化呀，然后最 local 的东西。这应该就是那个70年代该那个会中文的本地小哥说的，那个70年代最大这个声王的这个火塔，就是骨灰塔。这些应该都是一些声王的骨灰塔，这些。对，他住这个楼上，这个93岁的声王。然后其他的那些僧侣就住这些里面的这些房子里。这该那个小哥说，这叫做乌龙寺。然后是柬埔寨最大的一个寺庙，所有的就是柬埔寨全国的僧侣啊啥的，就寺庙啊都得向这个僧王汇报工作之类的，就是他们僧侣界的算是领头人吧，这个僧王。所以如果能拜访到他的话是最好的。等下上去拍给大家看一下，因为刚才我看到他好像有开门。我不知道现在能不能进去，他说是2点钟才开。有一个和尚是这个样子的，Excuse me, can I take video? Thank you. 他应该是骑，应该China, yeah. 乌龙寺。这个是哪我也不知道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来一下。这是很大的一个寺庙，这里这些房子的话就是一些僧侣住的，就是这样的。 Yes, 周末的话它可能开放的时间会比较长一点，平时是下午的2点才开。 Yes, and the next week and 6. OK, then you can contact phone or whatever you want.沿途几多障碍，埋头撞向未来，闭上呼吸跟你堕进了深海，力竭都不能离开，人生有太多意外，攀不过断崖，如何相爱，旁人怎么